看新闻学中文，今天的新闻是救助野生亚洲象的故事。可能最后命运的死亡。多方守护，他们在这里重获新生。第一步，看有字幕的新闻片段。踢球踢得欢实的龙龙，也正是那个月被救助的。随着保护力度的加大，人类已经不是亚洲象的威胁。但由于生病、意外受伤等原因，仍然不时会有一些野象，特别是小象身陷险境。这是去年7月7日龙龙刚刚被发现时的样子。它不足2个月大，腿部因为被藤蔓缠绕受了重伤，被象群遗弃在茶园。到性产以后，它的藤面可能已经是断裂掉了，只是它的伤口必须又肿又红，而且已经在发臭了，就是腐烂已经很严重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不及时治疗和处理它，可能整个腿都会坏死掉，最终这个小象可能最后面临着死亡。被伤病折磨的龙龙并不知道这群人要对它做些什么，看起来十分惊恐。但当时象群早已离开，龙龙要想存活，必须第一时间得到救治。大象非常重感情，因为他也不会说轻易把我的小孩给抛弃掉。可能他发现这个小象很难救活，他也会有意识性的把这个大象带到有人家的地方，就是人们能够把这个唯一救活他的希望寄托于人类吧。龙龙被第一时间带回了救助中心。在象爸爸们的安抚之下，他渐渐平静下来。在这里，象爸爸们24小时轮流看护，为他上药、检查、喂食。聪明的龙龙大概也感受到了人类的善意。从一开始的不配合，慢慢的对象爸爸们的信任和依赖越来越多。大象因为它很聪明的，象爸爸所做的一些，它肯定完全可以感受到的。特别小象嘛，因为小象的话，它真正的就完全把我们的象爸爸当做他的亲人一样来看待。几个月过去了，龙龙的腿伤已经基本痊愈，小家伙长高长壮了，踢足球成了一把好手，还学会调皮捣蛋了。别着急，温度还高，烫到你了。哎，这个小大金，龙龙。第二步，学习词汇和短语。踢球踢得欢实的龙龙，也正是那个月被救助的。救助，救助，拯救和帮助。Help somebody out of danger or difficulty。视频中说，踢球踢得欢实的蓉蓉，也正是那个月被救助的。这句话是说，蓉蓉被人们救了，受到了人们的帮助。记者采访了那位救助落水儿童的少年。人类已经不是亚洲象的威胁。威胁，威胁，使面临危险。Threaten, in danger。视频中说，人类已经不是亚洲象的威胁。这句话是说，在当地，人类已经不会给亚洲象带来危险了。1991年，大水一度威胁这座建筑。但由于生病、意外受伤等原因，意外，意外，意料之外的不幸事件 accident。 视频中说，由于生病、意外、受伤等原因，一场意外竟然让10多个人失去了生命。
仍然不时会有一些野象，特别是小象，身陷险境。身陷险境，身陷险境，陷入危险的境地。In danger。视频中说，仍然不时会有一些野象，特别是小象，身陷险境。这是说一些小象可能会遇到一些危险的情况。摄影师不仅要忍受不舒服的环境，还可能会身陷险境。被象群遗弃在茶园。遗弃，遗弃，抛弃，常常指应赡养或抚养的亲属。Abandon。视频中说，他被象群遗弃在茶园。这是说，这个小象被象群丢在了茶园，小象自己在那儿，而象群却离开了。那可怜的小狗被人遗弃了。而且已经在发臭了，就是腐烂已经很严重了。腐烂，腐烂，烂掉，坏掉 ，rot。视频中说，伤口腐烂已经很严重了。别吃腐烂的水果。这个时候如果不及时治疗和处理它，治疗，治疗，消除疾病 ，treatment therapy。视频中说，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不及时治疗和处理的话，要把病人交给专业的医生治疗。最终这个小象可能只会面临着死亡。面临，面临，面前遇到问题、形势等。Be faced with, be confronted with。最终这个小象可能面临着死。这些员工面临着失业的风险。被伤病折磨的龙龙。折磨，折磨，使身心承受痛苦。Torment, rack。折磨这个词常常和伤病、病痛、痛苦等词一起用，表示受伤或疾病带来的巨大痛苦。比如视频中说，被伤病折磨的蓉蓉并不知道这群人将对他做些什么。他在病痛的折磨下仍然完成了这本书。这条线非常重感情，因为他也不会说轻易把我的小孩给抛弃掉。抛弃，抛弃，扔掉，不要，丢弃 ，abandon, forsake。视频中说，他不会轻易把小孩抛弃掉。抛弃你的坏习惯，好好生活吧。这个词和我们刚刚学到的遗弃是同义词，它们有什么区别呢？抛弃 is a general term referring to the abandonment of something or somebody。比如我们可以说，他抛弃了旧的方式。遗弃 usually refers to the abandonment from the side who is not fulfilling the obligations to support the other party who needs support. For instance, family members, pets, etc. 比如这个例句，不能因为我没有钱而把孩子遗弃了。把这个唯一救活他的希望寄托于人类吧。寄托，寄托，寄理想、情感于某人或某物上。Place hope on。比如视频中说，把这个唯一救活他的希望寄托于人类吧。这句话是说，象群们没有办法救小象了，
希望人们可以救他。他把希望寄托在孩子身上，希望他们能有所成就。几个月过去了，龙龙的腿伤已经基本痊愈。痊愈，病后恢复健康。Fully recover from an illness。视频中说，几个月过去了，蓉蓉的腿伤已经基本痊愈。在妈妈的细心照料下，她很快痊愈了。小家伙长高长壮了，踢足球成了一把好手。一把好手，指能干的人。Expert, a good hand。视频中说，蓉蓉踢足球成了一把好手，是说蓉蓉足球踢得很好。她做菜是一把好手。还学会调皮捣蛋了。调皮捣蛋，爱玩爱闹，不守秩序。Naughty, mischievous。调皮捣蛋一般用来形容小孩子的时候是没有贬义的。比如视频中说，蓉蓉还学会调皮捣蛋了，这是说蓉蓉有的时候很调皮。他是一个调皮捣蛋的男孩。第3步，看没有字幕的新闻片段。踢球踢得欢实的龙龙，也正是那个月被救助的。好了，今天的看新闻随着保护力度的加大，人类已经不是亚洲象的威胁。但由于生病、意外受伤等原因，仍然不时会有一些野象，特别是小象身陷险境。这是去年7月7日龙龙刚刚被发现时的样子。它不足2个月大，腿部因为被藤蔓缠绕受了重伤，被象群遗弃在茶园。到性产以后，它的藤面肯定已经是断裂掉了，只是它的伤口必须又肿又红，而且已经在发臭了，就是腐烂已经很严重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不及时治疗和处理的话，可能整个腿都会坏死掉，最终这个小象可能只会面临着死亡。被伤病折磨的龙龙并不知道这群人要对他做些什么，看起来十分惊恐。但当时象群早已离开，龙龙要想存活，必须第一时间得到救治。这象非常重感情，因为他也不会说轻易把我的小孩给抛弃掉。可能他发现这个小象很难救活，他也会有意识性的把这个大象带到有人家的地方，就是人们能够把这个唯一救活他的希望寄托于人类吧。龙龙被第一时间带回了救助中心。在象爸爸们的安抚之下，他渐渐平静下来。在这里，象爸爸们24小时轮流看护，为他上药、检查、喂食。聪明的龙龙大概也感受到了人类的善意，从一开始的不配合，慢慢的对象爸爸们的信任和依赖越来越多。大象因为它很聪明的，象爸爸所做的一些，它肯定完全可以感受到的。特别小象嘛，因为小象的话，它真正的就完全把我们的象爸爸当做他的亲人一样来看待。几个月过去了，龙龙的腿伤已经基本痊愈，小家伙长高长壮了，踢足球成了一把好手，还学会调皮捣蛋了。别着急，温度还高，烫到你了。哎，这个小大象，龙龙。除了龙龙，救助中心还曾救助过多只刚刚出生几天，因为生病或受伤命悬一线的小象。
成年亚洲象虽然没有天敌，但也难免会患病。第4步，句子复习和跟读。踢球踢得欢实的龙龙，也正是那个月被救助的。人类已经不是亚洲象的威胁，但由于生病、意外受伤等原因，仍然不时会有一些野象，特别是小象，身陷险境。被象群遗弃在茶园。而且已经在发臭了，就是腐烂已经很严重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不及时治疗和处理它，最终这个小象可能只会面临着死亡。被伤病折磨的龙龙。这象非常重感情，因为他也不会说轻易把我的小孩给抛弃掉，把这个唯一救活他的希望寄托于人类吧。几个月过去了，龙龙的腿伤已经基本痊愈，小家伙长高长壮了，踢足球成了一把好手，还学会调皮捣蛋了。好了，今天的看新闻学中文就到这里了。Keep your learning and be sure you subscribe and have notifications turned on for the channel, so you will know when something new is coming your way. I will see you next time. Bye!